对，看起来好像我的人生都是自己选择。对呀、啊，但是我觉得那是我真的觉得那是因为我的性格真的可能在台湾的社会比较特殊，我只是多比别人多一点不服气，可是我不是一个这个心思跟这个世界完全跳脱的。对啊，我觉得当然是过得好，但是还去思考这些事情的人，去推动让这个环境改变。你不能够要求穷人什么先翻身再说，不，你要提供一个人人都有翻身机会的环境，应该是这样子。对，因为我觉得像我这样子的人，比如说讲有一点点才华，或家庭背景好一点，如果我这种人不反抗，还有谁呢？或者是不为别人反抗，那些就是在这种既有规范下面。这些人被剥夺权利的人，他们要怎么为自己申诉？没有，年轻人要开始相信，你也许在你自己的认同里面，你某某某，19岁的你某某某，没有钱，没有名，然后没有未来。但是啊，19岁这件事情本身是有价值的，25岁这件事情本身是有价值的。嗯，一个70岁的老人可以嫌弃自己已经失去了生产能力，但那完全无损于一个75岁的老人在社会上可以有的知识传承上面的价值。这东西是分得很开的。所以什么时候台湾的年轻人意识到你拥有的年纪，然后你代表的族群基本上就产生了非常大的影响力，你什么时候就可以为你19岁无望的未来产生一个新的路。